哇，这个大便粗呢！哇，这大便太粗了吧！哇塞，这烟好可怕哦 ！My God, my God, my God！ 有屁味，真的好臭。欢迎收看今天我们今天看一下是这个。猫咪的大便花火，我们有4个种类。那在节目开始之前，很多观众都说没有收到影片通知。其实我们每天晚上7点都有影片，如果你们没有收到影片通知，应该是你们忘记按下订阅还是想到收通知。对，按下全部的通知，才不会错过任何一支影片的更新。那记得我们每天是每天上千的影片，再多都是就我们就开始喽。大家有没有好奇？它这个是猫咪的大便，一共有4个种类啦。这个卖掉的收益的一部分，他们会捐给这个支持不要杀害宠物，就是猫狗的这个团体。这边就是有讲一个故事啊，做这个花火的人，他是住在一个住宅街，然后最近有一些野猫增加了，然后小朋友他们都会追赶啊，打这些野猫。独居的那种老爷爷，他们会喂猫咪吃东西，但是发现一件很不好的事情，就是这些小猫咪他们会在他的院子或者是他的那个车库大便。那到底是谁的错呢？就是附近居民在抗议这样子。他说：“我为了要和附近的邻居啊变得比较好的状态，就是恢复比较好的关系的话，那小猫咪们就要被牺牲了吗？这样子的话是适当的吗？大家觉得是适当的吗？就是他的儿子就保护了这个小猫咪，而且这只小猫咪名字叫做未来，保护猫咪的未来，所以他们就是希望这个花火能够让大家让社会有找回笑容之类的，就蛮有意义的。其实是很有意义的。”很有意义的一个花火，不要说看它很怪异，什么好像猫咪屁股大便的感觉哦，但是其实它是一个充满意义的花火。故事讲完了，我们要开始这个猫咪大便的这个游戏。我们先放一个看看，然后说风比较大的话，可能要注意一下。我们先用黑色，点火之后它就会那个。还是要拿胶带粘一下？我觉得要拿胶带粘，因为它会飞走。现在比较没有风，我们稍微固定一下，它不会飞走就好了。先实验一个看看。来了，准备了，点哦。来了！哎呀，怎么是黄色的屁？黄色的屁！大家有看到吗？有一条大便啊！每条大便冲出来了，后面的烟好大，你看，大便大出来呢。然后那个烟有点可怕呢 ！Oh my god， 大完了，整只猫毁了，猫屎，我们要把它拿去丢掉，就是这样子结束了。再有一个特写啦，因为我们有4只，这个把它再喷一下水哈，它还有点火花，把它喷掉，真的超像大便的。再来要哪一只？我们一个亮色的好了，我们现在换一个位置。这是花卷。好，对，是花卷。好，来。哦，来了，哦，大便来了。哦，它是往上大的呢，往上面大的，而且又是黄色的，你看往上面大。哇，因为这个大便太可怕了，怎么烟那么大？大便飞走了啦 ！Oh my god， 好可怕！哇，这个太可怕了，大便飞走一瞬间。我们在隔壁再粘一个大便，好来啊！哦，来了！Oh my god! Oh my god! 哎，别它往我这边飞了。哇，这个大便粗呢！哇，这大便太粗了吧！哇塞，这烟好可怕哦！这大便太可怕了啦，太脏了。哇，太惊吓了啦！还有大不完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Oh my god! 有屁味，真的好臭，焦黑的2根屁股。哥哥的脚很长的，在那里，你看，在那，好像哥吉拉，好像哥吉拉。大家不知道有没有看过这种蛇炮，所以它会这样逼出来。最后一根屁股了，最后一个机会了。好可爱哦，这是菜卷。我先把它的脚粘住，它才不会飞走。等我一下，我要从旁边拍摄。可以了，来哦。来，它往我这边飞了。你看那个烟，就往我这边飞了。没有了，再往后面冲。哎呦，这个屁重。夸张！哦，这个烟太大了。要浇掉吗？哎呀，落晒了。它飞走了，没有了。你看哥吉拉的屁屁，好可怕。结束了。
大便灭火结束了最舒压的，好像炭哦。哦，你看，会不会再烧起来？不会，你把它用水浇灭。跟其他再见。对，然后都把它喷掉。对，有些喷到我脚下了。妈，可怕的猫咪大便，可怕的猫咪大便啊！刚刚是这样子，你刚刚在放，然后你有没有拍头？刚是这样。赶快把那个烟喷走，人家会看到我们这烟这么大，不知道我们在干嘛。就是今天的那个日本的诡异大便花火，你觉得它是大便做的吗？应该是啊。而且看很臭黄色的。哇，是屎黄色哎，是落晒的颜色。放屁的颜色。放屁没有颜色，是落晒的颜色。我们买了4个大便烟火，他们会有一部分的金额是捐给那个支持犬猫零扑杀协会。那有狗的图案吗？没有，这是猫咪便便，因为它这有个故事啊，所以它发明了这个猫咪便便烟火，希望大家能够意识到这个问题。今天影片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按下订阅。对，大家会觉得这个便便烟火有趣的话，欢迎按下订阅，因为我们会开箱一些日本奇奇怪怪的商品啊。如果喜欢这里影片的话，记得按下订阅。对，那我们就明天晚上7点见哦。拜拜。我们要来整理这一坨可怕的东西，我去拿扫把来扫。毛边。哇，超黑。猫咪便便再见。哎呦。其实它就是喷一喷，它就会变成血，变成粉，变成血，变成血，变成血。